旁白哥播报：李子柒2.0正妹冰雕30公尺巨龙，圈粉千万，上亿次观看。魁刚哎，春节想吃糖不去年货大街买，一定要亲手自己做，畅行农村生活的中国大外宣。哎，这样的网红李子柒你应该不陌生，但高层领导喜新厌旧，不是江山代有才人出，毕竟要竹制品就去砍竹子自制，有什么难的？新一代传人绰号九月的江寻谦，跟李子柒一样有张金雕细琢的容颜，也18般武艺样样精通。为了迎龙年，他卯足全力发布短片，推广中国各地文化。等会儿我的师兄们就要光着膀子在1600度的铁水下舞龙春花，单打风调雨顺，五谷丰登；四打平安康健，福寿绵绵；五打前程似锦，龙腾九天；七打财源滚滚，金玉满。我用一块冰雕出了一条巨龙，这是目前最大的单体冰雕龙。不到30岁的小妮子据称本是游戏设定画师，资源却异常丰富。春节豪华新项目是在-20度的长春冰雕30公尺巨龙。哎，从采冰开始，以春晚的规格拍自媒体短影音。三立娱乐新闻看到的人会幸福吧？报道。